是什么果子让帮小妹直呼过瘾？一个字，爽，太爽了，很过瘾。什么样的盛宴让宾客载歌载舞？又是什么问题让农户愁容满面？这么费劲，就卖2-3块。帮帮团专家现场调查，是什么让农户后悔不已？后悔吗？后悔啊，这个来不及了。预知详情，敬请收看本期节目《长不大的百香果》。马关县，云南省文山壮族苗族自治州的一个边陲小城，一个多民族聚集的地方。马关县冬无严寒，夏无酷暑，气候十分宜人。一种在市场上非常受欢迎的水果，在这里开花结果。百香果又名西番莲，俗称鸡蛋果，原产于热带、亚热带地区，因为混合了香蕉、菠萝、草莓、荔枝、柠檬、芒果、芭乐等多种水果的香气而得名，口感酸甜适中，含有多种营养物质而备受人们青睐。百香果的火热也激发了种植户的积极性，百香果成了人们的致富果。你们走一门条啊，老了老了唱不成了。然而就在人们沉浸在百香果丰收的喜悦中时，种植户杨高能的百香果却出了问题。情是小果，求助人杨高能种植百香果40亩，求助问题：百香果个头小，卖不上价。接到求助，栏目组派出帮小妹实地走访调查。哇，这儿这片果子特别多，你看，可以吃了，这个可以吃了。不应该是那种青，就是紫红色吗？我们见到不是，这个是那个青蜜9号黄金果，这个是，这个是、哦、这个颜色就可以吃了，要不要尝一个？我看着就酸，不酸不酸，这个颜色就看，这个甜的，来，现在给你试一下。这个口感挺好的，我现在就已经开始那个分泌唾液、就觉得特别水比较多、哇，刚才看到了没有，我这么一弄那个汁水全都出来了，它这个水比较多的，对，汁水好丰富，你尝一下这个口感。嗯，哦，好多水，是不是很甜，好多水，很甜，真的不酸，这个很甜的，不酸不酸，跟我想象的不太一样。 一个字，爽啊，太爽了，很过瘾。它不光是甜，而且特别的香，对，它就有这个清香的味道。你像我们买的那个百香果是要半蜂蜜的，因为它是有一些酸的。那个不是这个品种。按照外皮颜色，通常可分为紫色百香果和黄金百香果，两者营养差别不大，但紫色百香果相对酸度较大，食用时通常搭配蜂蜜做成果汁。而黄金百香果酸度小，甜度大，口感更好，通常用来鲜食。这个品种的百香果它自始至终都是这个颜色吗？不是不是，前期就是这个颜色，但是这个颜色已成熟了、可以吃了。那后期的话就是这个颜色成熟比较黄、这个就是黄金果的颜色了。黄金百香果未成熟的时候是绿色的，成熟后变成了黄绿色。种植户通常在颜色微微泛黄的时候进行采摘，因为百香果还有后熟的特性，采摘后3到5天颜色会越变越黄，完全成熟的百香果外皮为金黄色。这也是为什么消费者买到的黄金百香果和种植户采摘时看到的果子颜色不一样的原因。就像这些全部都可以摘了，可以摘了。其实它底下还是有一点微微泛黄的。哎，对对对，有一点泛黄，还有这个你摸上去感觉有一点软软的，那个就可以摘了。哦，它是从底下开始软吗？哎，对对对，它是从下面成熟上去的。那我帮你一起摘。哎，可以可以，这样，哎，这样，这样一摸着就掉了。拜，手法还是不娴熟啊。习惯就好。这个也摘了。在马关县，百香果有陆地种植和大棚种植。陆地种植百香果多在2到3月份定植，4月份开花，每年可开花5到6批。从开花到果实成熟需要60到70天，果实采摘期在4个多月。而杨高能则采取的大棚种植百香果。为什么要用大棚的呢？大棚啊，它这个口感还有控温，这个颜色比较好。现在这12月份了，这还有果，可以储到那个2月份6天的那个，一个月以前就没果了。百香果适宜的生长温度在20到35摄氏度，马关县的冬季温度并不适合百香果生长。杨高能采取的大棚种植则可适当提高温度，让百香果提前1到2个月定植，并可延长百香果的采摘期，提高果品质。
但让他没想到的是，自己的百香果却出了问题。主要就是这个小果特别多，现在 像这么小的，这么小的特别多，这些小果。看这些，这些就小嘛，这些。啊，这些全都属于小果。这就是小果了，小果。你们是怎么分级的？就是大小果。这个80克的叫大果嘛。这个80克以下的叫中果。像60克以下就是小果了。就这样的算小个是吗？那这些全都是小果。对，这个更小。这更小。这些都是个头小的。是的，还有这么小的。就这么小了，现在。这个得有。这个有20克吧？它这个差距太大了。太大了，比不了。这大的，这个还不算大的，这个算中果，是吧？这个算中果。这个不是说没长大。这个长不大了，成熟了可以吃了。掰开，掰开看看。这个长不大了。其实挺甜的。是吧？有没有大果？大果很少了。你看这边，你看这个就是比较大了，这个。这个大概是多大的果？这个应该在个80克到90克左右，这个就属于你这里面的大果子了吧？对，大果，太少了这个。那为什么羊羔农的果子有大有小呢？通常情况下，果树外围的这条通风透光好，光合作用强，营养吸收充足，容易结大果。反之，见光少的枝条长势也弱，结的果也相对小。再加上每个果实争夺营养的能力不一样，百香果的个头也有大有小，但是羊羔农这里的小百香果的数量明显过多。这一串好多啊。这一串这要是小果，就是50-60克，30-40克一个，30-40克。你看这些小果特别多，这些。对，特别多。多的，这全部是牛蛋果了，这些太小了。哎呦喂，摘了不少了。来，我没事。试一下这个，哇，这个84.4，80克以上就是大果了，78，一个中果了哈，这个33.9，这几个就更小了啊，这个小的，这个30.8，我的天哪，都不忍心，好小这个，不称了，39，对呀，装箱吧，自己装箱了，这个，哎呦喂，来我来。就不再分拣一下了吗？不分了，这个都是桶货，因为现在这个价格不好嘛，就是20块一斤了。辣椒，梅菜价这个，哎呀，这么费劲，就卖2-3块。羊羔农种有40亩黄金百香果，正常情况下，百香果按照大、中、小果分类售卖。经过帮小妹现场调查，发现羊羔农60克以下的小果占据80%，相较于正常的20%的小果比例相差悬殊。由于小果较多，羊羔农只能按桶货销售。摘完这一批果子，羊羔农又马不停蹄赶到其他的大棚，给还未成熟的百香果施肥。这是施的什么肥啊？冬肥，这个是膨果的。多久撒一次这个肥？一般就是半个月撒一次。百香果一般可连续生长4到5年，但为了避免病虫害的发生和更高的种植收益，种植户们一般在种植当年的12月底清园，采取一年一种的种植模式。2023年2月份，羊羔农开始大棚种植黄金百香果。3月份，百香果陆续开始开花。开花后15天内是果实膨大的关键时期，这个时候钾肥的施用尤为重要。因为钾肥可以促进果实膨大，所以羊羔农在果实膨大期每半月都要施用一次钾肥，但依然没有改变果实小的状况。前几年种的怎么样？前几年没有种，前几年就是做这个农资嘛，今年才开始种的。感觉这个口感还有这个市场看着应该有这个前景嘛。羊羔农原本经营着一家农资店，由于接触的百香果种植户比较多，再加上百香果独特的口感和火热的市场，让他产生个极大的兴趣，于是满怀希望种下了这片百香果，没想到却碰到果子小的问题。目前来看是亏本状态，你亏本了，你就是再愁也没用，主要就是面对现实，解决问题。为了帮羊羔农解决果小卖不上架的难题，栏目组检索田园帮帮团专家库，找到了一位种植百香果的帮帮团专家。百香果琳琅满目，如何挑选好吃的百香果？有一斤软了的话，就证明它已经是自然成熟的果。帮帮团专家现场调查，又有哪些新发现？它又不开花又不结果的，只能分它的饭吃。
更多精彩内容请继续收看《长不大的百香果》。我左手要插鱼，鱼过来了我就好教。在马关县一处庄园内，一场以百香果为主题的民族盛宴正在姚东林的组织下有序进行着。好，可以上菜了吧。本期节目帮帮团专家姚东林，47岁，种植百香果300亩。黄金百香果号称甜味炸弹，香气特别浓郁，正因如此，以百香果为主的多种美食也应运而生。这其中具有代表性的当属水果捞，香蕉、哈密瓜、苹果、西瓜切成小块，放入碗中，将百香果汁水掏出，加入适量水搅拌均匀，倒入盛有水果的碗中，加薄荷叶点缀，一份清凉爽口、果香四溢的水果捞便做好了。上菜喽！随着一道道百香果美食的上桌，一场狂欢也正式开始。把民族特色和百香果美食相结合，让姚东林种植的百香果迅速走红。凭借多年的农业经验，他不但把百香果种出了门道，还掌握了百香果的育苗技术，并带动当地300多户农户种植百香果走上致富路。今天我们就请他来帮杨高能解决百香果个头小的问题。但这个就太小了，像我们这种果基本上都不要了，整体的效果感觉都是不太好，好像有点黄皮寡瘦的，营养不良一样的，天天就像没吃饱一样的。哎，怎么样？还可以，这个就比较甜。我测一下它的糖分，有18。18。嗯，18-9。嗯，调整。这就比较好了。就比较好了哈。嗯。怎么去挑选好果呢？你首先看一下它的那个果的颜色，如果像这种它的转色转得比较好，重量比较重的话，就证明它里面的果汁就比较饱满。还有一个也可以拿着这个果闻一闻，它有一个像蜂蜜一样的淡淡的那个香味的。然后啊，你捏一捏它的软度，有已经软了的话，就证明它已经是自然成熟的果，这个果的口感它就比较好。杨高能种植的百香果个头虽然小，但口感还不错。究竟是哪里出了问题，导致果子个头小呢？1、2、3、4、5、6、7、8。看什么呢，杨老师？这个汁儿，哎呀，太多了。这么多藤儿，又为什么就还要留在这里？就是想留着，给它多挂几个小果。你留着它，只会消耗我们现有果的营养。百香果生长在藤蔓上，一般根据植株长势留5到6条结果蔓。通过调查，姚东林发现杨高能的百香果植株结果蔓数量在8-9条，原本供应5-6条结果蔓的养分被更多结果蔓争夺，营养分流严重，果子吃不饱，个头自然长不大。这个就好比一碗饭一样的，只有这几个果子吃的话它是够的，但后面就增加了这个，只能分它的饭吃，它就会造成这些果的营养不够，它也长不大，或者是畸形果。你不能把它留着分它的饭吃。赶紧把它剪了啊。对对对，把它剪掉。杨高能种植的百香果由于结果蔓过多，造成营养分散，果子吸收不到足够的营养，导致了果子个头小。那么百香果长不大，是不是还有其他原因呢？你这个植株枝蔓，你看，它最底下的根还没有我一个小指头大呢，转势太弱了。嗯，正常的像这么好的一个枝蔓的话，最少有我大拇指这么粗。那像这个是什么情况呢？你看它的那个土壤也比较板结。全是一坨一坨的泥，就铺不开，对，成块的。哎，土地过于板结，它影响它的吸收营养。土壤板结让百香果的根系很难从土壤中吸收到足够的养分。那么杨高能的土壤为什么会如此板结呢？里面可能有机肥都施得很少，是不是？一亩地也就是400斤左右。是的，这么少啊。应该是吃多少呢？一亩地有机肥最好施到1.5到2吨。哦，又搞这么多啊。
后期我也一直追肥啊，就像小孩子一样嘛，长期它是需要营养，长棍儿一直要长营养跟上了，棍儿长得好了以后呢才能够吸收得进去，棍儿才长得大，前期营养不良，后期你怎么吹怎么吃它就长不好，就是这个道理。有机肥富含有机质和各种微量元素，不但能给百香果提供所需养分，还能改良土壤，促进肥料吸收，对于果子膨大有着重要作用。阳高能由于缩减了有机肥的施用量，本身营养就不够百香果生长所需，再加上有机肥施用少导致的土壤板结，根系吸收养分困难，更是雪上加霜，从而导致了果子个头小。但做农资出身的阳高能为何会犯如此错误呢？近期就这个大棚还有这个各方面投资也比较多了，所以想在这个上面省一些，但是后面一省就省出这个结果出来了。我们小的时候父母都教我们一句，你用这个哄的土地，哄骗了土地，土地就会哄骗你、所以说、到后来你的肥胖率就变低了、后悔吗？后悔啊，这个来不及了。什么样的百香果长势让农户赞叹不已？哇，这么多一串的裙子还这么大。参观学习，农户为何会害羞？我都觉得心里面真的有害羞啊，真的感觉自己种的真的是不成。预知更多精彩内容，请继续收看《长不大的百香果》。为了让阳高能真正明白如何种出品质高、个儿大的百香果，姚东林邀请他到自己的基地进行参观。哦，这果这么多啊！所有的果子都在顶上挂着，这样其实摘果的时候特别方便。我们的那个种子那个模式有一点点区别，我们是属于平棚式，它的通风采光要好一点，小杨那个是属于篱笆式的，这两种模式只要管理好了都可以种得很好。哇，这么多。一串的裙子，还这么大，找不到多少了。这个哎呦，这个好大，这两个好大，这几个都好大。你看我的手比你这个手还大。对，我称一下给你试吧。好呀，好吧。101了。哇，对，这个看着不大都101了。对，你这称一下92.3。对，看这个，我的天，114.1。哦，这114.1。这个已经算是围果当中的了，前面更大的。百香果通常结果前期和中期的果子个头较大，围果则相对较小，但同样为围果，姚东林的果子则要大得多。80克以上的大果一般占80%，100克以上的还是比较多的。还有你们看一看，哇哇哇，已经爆出来了，看见没有？它好饱满呀、里面你都能感觉到水在水在涌啊。对，它糖分有多少？有多少？这个口感。太好了，这个糖分应该20以上是吧？姚东林种植的百香果个儿大，质好，口感好，让前来取经的阳高能赞叹不已。每一只上面都是果，这些都比较显得清秀，没有一点多余的枝条哈。没有没有。对，像我们那种多余的枝都被我们修掉了。主要帮所有的养分供这些留下来的果。这害羞啊！害羞啊！不是，它这个是围果了。但是我就看它这个围果都比我前期的那个大果还要好，我都觉得心里面真的有害羞啊，这个感觉自己种的真的是不成。姚东林的植株修剪得当，通风采光好，枝条叶片的光合作用就强，有机物积累也多，因此果子长得又大又甜。砍完枝条，阳高能的注意力又转移到了植株和土壤上。这个植株看着每一株都是挺都很粗啊，挺粗的这个，对，这个营养挺足啊，就长这么粗。我觉得比两个拇指都粗，对，好粗好粗好壮。这个头也比较松，你看。对，你看那个。对，土地越松软，它的那个吸收度就越好。对，植物它也是需要呼吸的嘛，土壤的透气性越好，可以，它吸收营养就越好。蓬松的土壤可以让根系呼吸顺畅。植株能充分吸收土壤中的养分，养分足了，植株自然长势好，果子个头大，
我们因为猛地就下了两盆油脂肥，行，你舍得跟他吃，他都舍得肥包你。好，果子种好了，自然不愁卖。姚东林更是发挥地域优势，请来当地主播，把民族特色也融入进去。所以，如果大家要送亲戚、送朋友的话，可以选择我们的大果，100克以上，这种我们就叫极品果了。就是一个果要卖到8块钱，一个果就8块钱。对，一个果8块钱，60克的话，我们就是卖的是10块钱一市斤，差不多就是3块吧。你可以尝试穿上咱们的民族服饰，像那个小哥一样，在镜头前面，这个推销一下自己的果子，是不是？这也可以哦，是吧？这个可以哦。您穿这个民族服饰是不是也特别受广大网友的喜欢？对，都是喜欢我们这种民族特色，是吧？现场再给我们展示一下，好不好？好，我们的阿妹可以给大家唱一首歌。嘟丁脚，嘟你咪脚，嘟。姚东林利用网络平台突破传统，把百香果和民族特色相结合，百香果产业赋予了新的活力。现在我们的果现在的复购率基本上达到80%，总体的评价都非常的高。百香果汁多味美，但要徒手剥开百香果壳并不容易。姚东林介绍了一个好办法，开果神器。哦，这个是开果神器。你们知道怎么用吗？就这种。它其实就是用了这个锋利的这个角，这个刮一转，对，转一圈，它打开了。哎，这样，这是看一下，搅拌一下。对对对对对对，甜不？甜了，太享受了。我觉得用这个勺子吃着，不浪费。又不用带刀，又不用带勺子。对对。一天的参观让杨高能学了知识，长了见识。为了让杨高能尽量减少损失，第二天一早，姚东林再次来到杨高能的种植基地，帮他想办法。首先把植株瘦身。你看这个枝，虽然枝条还比较好，只有一个果，这个果也比较小。我们这个果要保有这个大果的营养，跟它剪掉。好。啊，不要了。啊，像这种多余的枝条上面也没果了，跟它剪了。这一串长得比较好，哎，但是在下面一看，像这些异形果不好了，像这些嘛，是不是？对，这些果已经不好了，又小。这些也可以剪了。在姚东林的指导下，杨高能对百香果植株上多余的枝条进行了疏除，并将畸形果、过小的果子摘掉，让养分集中供给长势较好的果子，这样部分果子的个头也能大起来。然后啊，你记得明年的时候你再种的时候，然后有机肥跟它打多一点，底肥打多一点，好吧？行。为了解决杨高能果子卖不上价的问题，姚东林从杨高能的果子里挑选出个头相对较大、外形相对较好的果子，通过自己的销售平台帮他卖个好价格。这里还有个，这个应该也可以，特别软了，而且这个还大。哎呦喂，好不容易找了一个大的，还是挺开心的。那姚老师辛苦了，辛苦了。不辛苦就辛苦。这么多啊，你北京的不止啊，这么厉害。形象不好的，像这种不熟的，就不要了。对，还有那个畸形果哈。对对，可以大一点的可以雕下来，雕出来可以卖一个相对好一点的价格。百香果成就了一方富民产业，然而想要种出高品质的百香果，不但要付出辛苦，还要依靠科学的管理。相信杨高能在专家姚东林的帮助下，也能种出个大、品质上乘的百香果。一段时间过后，杨高能给栏目组发来了手机视频。小妹你好，现在我已开始种下一季了，这个就按照这个姚老师的这个技术，你看我这个材料现在都按照姚老师的那个方法，都用了这么多，都一亩地搞到2吨多了，就这么搞下去。感谢栏目组，感谢姚老师。